蒙古治世，或者说蒙古和平，听起来是不是有点矛盾？一个用刀剑铸就的和平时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今天咱们就来深入的聊一聊这个话题。一提起蒙古帝国，你脑子里第一个蹦出来的词儿，是不是就是残暴？没错，他们的征服之路那可真是血流成河，很多人都觉得这就是历史上最野蛮的帝国了。但这就是故事的全部了吗？或者我们换个角度看，他们会不会其实是世界上第一批全球化的推动者呀？你看，这个听起来特别矛盾的问题，恰恰就是我们今天要探讨的核心。一个帝国怎么可能同时拥有这两副完全不同的面孔呢？好，要想弄明白这个矛盾，咱们得先从帝国的内部秩序看起。你可能真的想不到，在大家印象里那种野蛮的铁蹄之下，居然存在着一部非常强大的法律。这部法典就是大扎萨。据说这还是成吉思汗本人亲自颁布的一部秘密法典。你可别小看它，这绝不是什么简单的行为准则，它可是维系着整个庞大帝国运转的法律基石。那这个大扎萨里到底写了些啥呢？这里头有些条款说出来你可能都觉得不可思议。你看看，所有使节都有外交豁免权，严禁拐卖妇女，保护私人财产，甚至还有完全的宗教自由。怎么样？这些规定听起来是不是特别现代，简直超前了好几个世纪？当然了，里面也有一些咱们今天看来有点怪的规定，比方说不准在河里洗衣服，这其实也不是瞎规定，主要是出于他们对自然的敬畏之心。当然了，光有法律还不够，你想想，那么大一片疆土，要管理起来，还得有高效的连接方式才行。那么接下来，咱们就来看看蒙古人是怎么打造出一条贯通亚欧大陆的全球高速公路的。2400万平方公里，你没听错，这就是蒙古帝国鼎盛时期的面积。一个什么概念？简直就是个天文数字。说真的，光是看着这个数字都觉得头大，更别提要去管理这么大一片地方了。所以问题就来了，他们到底是怎么把这么辽阔的疆域给连接起来的呢？怎么保证皇帝的命令、商人的货物，还有各种信息，能在这片土地上快速又顺畅的流动呢？答案就是一套效率高到吓人的系统——战敕，也就是我们常说的驿站系统。它的运作方式可以说是相当清晰明了。你看第一步，你得先拿到一个叫牌子的东西，这玩意儿就跟咱们今天的护照差不多，是官方的旅行凭证。然后呢，你就可以上路了。帝国境内到处都是驿站，差不多起码1天的路程就有一个。到了驿站，你不仅能吃好喝好住好，还能换一匹全新的体力充沛的马。然后呢，你就可以继续安全又快速的往前走了。说真的，就是这套系统把整个庞大帝国紧紧的连接在了一起。好，说完了法律和交通，蒙古帝国还有一方面也特别值得聊，那就是他们在文化和宗教上的政策。咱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由各种不同信仰组成的帝国到底是什么样的。这里头最有意思的是什么呢？就是你把它跟同时期的欧洲放一块比，那个反差简直太强烈了。你看在蒙古帝国，人家是对所有受承认的宗教都采取宽容政策，神职人员甚至不用交税，不用服役。可那个时候的欧洲呢，正好相反，各种宗教迫害，十字军东征打得不可开交。这么一对比，你就知道蒙古人的政策在当时有多么的与众不同了。而且这可不只是写在纸上的法律条文呢。当时就有一位13世纪的旅行家，他亲眼看到以后是这么写的：在同一座城市里，你能看到教堂、清真寺和寺庙挨在一起，每个社群都在信奉自己的宗教，谁也不干涉谁。你想想，这个画面在当时得有多么震撼，真正描绘出了一种多元文化共存的景象。聊到这儿，我们好像看到了一个相当开明、秩序井然的帝国，对吧？但是咱们千万别忘了，这一切的起点是什么？现在是时候把这两个完全矛盾的形象，一边是残酷的征服者，另一边是开明的管理者，得摆在一起好好看一看了。所以说，蒙古人留下的遗产真就是一把双刃剑。咱们来看一边是他残酷的一面，
征服的过程导致了人口大幅度减少，像巴格达这样的学术中心直接被夷为平地，任何反抗都会被血刑镇压。但你再看另一面，它带来的好处呢？丝绸之路变得前所未有的安全，东西方的贸易、思想、技术和文化交流一下子就繁荣起来了。甚至连后来黑死病的快速传播，某种程度上也是因为这些贸易路线实在太通畅了。所以你看，这就是一个极其复杂、充满矛盾的遗产。所以咱们绕了一圈，又回到了最开始那个问题：蒙古治史，它到底是一场用暴力换来的残酷和平呢？还是说它是我们今天这个全球化世界的第一份草稿？也许正确的答案就是它两者都是。这段历史之所以是这么复杂又这么迷人，恰恰就是因为它本身就包含了这种巨大的矛盾，也确实值得我们每一个人去继续思考。